那是咱这个胸闷呐，还是这气管呐，肺经不好的话，会造成咳嗽、喉咙都不好，很多的痰会堵住。我们就从这边下手来，用点砂棒从这边的话，胸部中午轻轻的拍打，拍打完换这个中间拍打，再来这边拍一拍，两边偷拍几下的话，来在中间拍一拍，后来转过来，这个地方督脉、会仪，哎，肝胰这个地方就全部把它拍一拍，拍完了就可以了，再转过来，拍完的话喝开水，喝开水后的话就改善，改善有时候第二天的话，它会吐那个痰，毒素硬块会吐出来。